过敏怎么会跟咳嗽有关系？这有2个因素啦，因为过敏它是一个，它是鼻子过敏，对不对？可它并不是鼻子过敏，它是一个体质。所以你看哦，鼻子过敏的人，他有些哪个症状？可能会有气喘、免疫结膜炎，可能会有荨麻疹。对眼睛痒痒的，皮肤痒痒的。对，因为它是一个体质。那你过敏的话，你的气道会比较敏感一点。另外，我们的鼻子跟气管，你看它是相通的，所以说呢，鼻子这边有发炎的时候呢，你的气道的分泌物都会变多。所以你鼻子发炎的时候，气道也会容易有痰出现，就咳得比较久。为什么鼻子很重要的原因是因为它就有外显嘛，所以症状很明显看得到，反而这些气管看不到。但是你把鼻子顾好，气管就会改善。点击主页连结，赖医师照顾您的健康。